是逢甲大学都市系的老师，很高兴我们有机会透过大台中市政监督联盟还有台湾中社，我们可以参加前年的第一次同志大游行。我们更高兴就是这一次在同志团体的努力下面，我们可以有第二届甚至未来第三届第四届，把这个同志大游行变成是我们台中人生活的一部分。我很高兴也很荣幸有这个机会来参与这个过程，来见证一个伟大都市的内涵，事实上就是多元文化包容。那接下来我要把讲话这个棒子交给比我更这个对文化研究、文化内涵更有深入探讨的云科大的文资系的系主任李业正李老师。大家好，你快乐吗？你爽吗？爽。你解放了吗？我实在要感谢各位啊，不管我们现场的同志、直同志以及友善同志的所有的朋友们，真的要感谢你们。因为经过我们这样子走一趟，台中这个城市它可以成为一个真正自由的城市。我才不管它是不是文化城呢，那是人家在喊的。我也不管它是不是一个国际城，那也是他们在喊的，那是他们家的事情。可是对我们来讲，我们就是活生生的居住在这个城市里头，我要这个城市是自由的，对不对？对。我看到我们一中的学生同学来到这里，一中的同学，我认得的没几个啦，所以我现在只是点几个认识。刚刚跟我们一起走的还有明德女中的，对对，在这边，真的很感谢你们，因为这个城市需要被我们这样洗礼。我们是自由的，我们是友善的，而且我们的人权是扎扎实实的，所以让我们明年继续快乐爽快解放的来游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大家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我们的市政监督联盟。